喜欢不停不停想，渴望揭开地球伪装。他喜欢保留心脏，用傻笑拥抱善良的花墙。只用双脚就能流浪，带上所有没用的行囊。哦，哪怕想想想想，不去也不会怎样。哼，他厌倦早上要起床。可他偏要起床又朝阳，他厌倦一切混响，可他偏爱小龙虾和麻辣烫。想用音乐与世界对话，可他语言组织却不怎样。哦，哪怕想想想想，只是喜欢胡思乱想。习惯在